如果你睡觉的时候打呼噜，或者晚上睡觉当中会被憋醒，那千万不要小瞧了这个现象，很有可能是一种大家好，我是13博士，美国这边的一位睡眠心理学家。那么今天想跟大家讲一讲，如果你担心自己有睡眠呼吸暂停症，或者任何其他睡眠呼吸方面的问题，该如何去自测，怎么确诊？首先你可以观察症状，如果你打呼噜，或者睡觉的中间被憋醒，或者你有胃酸反流的问题，那么都需要引起警惕，可能需要去医院检查一下。注意啊，很多女性其实是不打呼噜的，但是不代表你就没有睡眠呼吸的问题。那么你可以去预约一个睡眠科的医生，去做一些简单的检查之后，他会决定要不要给你定制一个睡眠监测 sleep study。你也可以去找你的家庭医生帮你转介，我认识的一些内科医生，他们也可以直接帮你去定制这个 sleep study 的。那现在 sleep study 分两种，一种是去一个医院的睡眠科，带着各种仪器呢睡一晚上，那个是最准确的一种测量。还有一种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医院的睡眠科呢给你寄一个小仪器到家里，你在家里带着睡一晚上。那么照样也可以测出一个数值，但是一般在家里做的这个睡眠监测呢，相对来说它比较容易低估你的问题，准确率也相对比较低，但是作为一个简单的测评工具也还是足够了的。我自己呢就有这方面的家族史，我很多年前测过一次，那么最近呢我的医生又让我重新测一次，我就去斯坦福的睡眠科订了这样的一个家庭睡眠监测的小仪器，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它长什么样子。可以看啊，就是这么小的一个仪器，而且是一次性的，用完了你就可以扔掉了。你看它有这样一个像手表一样的东西，你晚上的时候呢可以把它需要戴在手上，这样它里面有一些监测的东西，它可以在你的通过皮肤的这个接触来测量你的一些数据。然后呢这里有一个指套，你需要把你的手指套在这个指套里面然后戴上这个像手表一样的东西。另外呢就是这根线这是一个黏黏的，它自带一个很强力的粘胶，是让你粘在大概在这个脖子下方一点的这个位置，所以一晚上你就是这个样子去睡觉，睡一整晚。那你会把这个仪器呢连接到你手机上它提供的一个 APP 上面，然后那个 APP 会直接去 monitor 去监测你这个仪器测到的所有数据。早晨起来你把那个 APP 关掉，说测试结束了，它就自动把你所有的这一整晚的睡眠数据上传到你的医生那里。我呢是好像在这个测完了2-3天之后吧就收到了斯坦福医院那边的一封邮件，告诉我测出来的数值是什么样子，有没有达到这个标准。那大家可以看这个图你测出来的那个关键数值就是看你1个小时之内停止呼吸超过10秒钟以上一共发生了几次。我测出来是 8.5，已经达到了轻度的睡眠呼吸暂停症的标准。我有一个朋友测出来150多，你可以想象吗？1个小时暂停呼吸超过10秒钟150多次那就是重度中的重度。所以大家一定不要小瞧了这个问题我是不打呼噜的，我只是偶尔会被憋醒但是我已经是轻度的呼吸暂停症了，所以大家一定不要小瞧了这个问题它的危害性非常的大，会引发我们的中风的风险，我们的心脏病的风险会提升，我们整个高血糖、高血脂、高血压这些问题，以及肥胖症等等，都跟睡眠呼吸暂停症有关。所以如果你担心自己有这个问题，那赶紧去测一下吧。很多人担心睡眠监测会不会影响自己的健康不会，我也跟很多的睡眠医生有聊过，大家不要担心，带着这些仪器
睡一晚上并不会影响我们身体的任何方面，它并没有辐射，所以不用担心。那我是13博士，如果你对睡眠知识感兴趣呢，欢迎订阅我们的睡眠邮件列表，我们会定期的发送一些睡眠的干货小知识，而且你还可以下载一个免费的睡眠指南。我们正在筹划一期中文的睡眠播客节目，会在10月份正式上线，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好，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点赞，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拜拜。